Hello， 亮颖姐。Hello， 表哥。哎呦，你好。大家好，我叫刘雨欣，来自蜜蜂少女队，现在是歌手，但是有一直坚持在跳舞。我觉得没关系，因为本来现在的身份就不是舞者嘛。音乐没有什么固定的样子，每个人的感受都不一样，所以我希望大家在这里一起玩得开心，一起把这个空白填满，一起创造新的、更多可能的音乐。谢谢。好。所有人说他就是男生跳的，我好像从小就有一种不服输的倔强吧，我就想要说，男生能跳好，女生一定可以。刘雨欣，她的动作砰砰砰很干净，啪啪啪啪，然后看她跳舞的时候就会被她迷上。把我想做的、想跳的跳了就好了。跳舞是我从5岁开始就决定的事情，因为热爱。我是刘雨欣，只要有街舞的舞台，我都会在。